给这个报警的人聊天，然后知道这个厨房窗户是没有关的。我们对这个厨房窗户勘查的时候，我们就明显的发现它有一些攀爬的这个痕迹。沿着这个痕迹往外面找，然后就正好到这个1楼跟2楼那个楼梯之间，从那个地方爬很方便。也的确发现了这个攀爬的这个痕迹，所以我们就当时就确定了这个出入口。根据攀爬痕迹，警方确定，窃贼是通过1楼与2楼的楼道夹层处攀爬进单元楼，随后顺着厨房的窗户进入室内实施盗窃的。因为一个是夜里，第二个是那个监控比较远，所以对那个嫌疑人呢就没有一个清楚的那个画面。小区那附近就是后面条件是很差的，西边是菜园，然后还有一些那个树丛什么的，也都是没有监控的，因为它根本就没有被开发。然后北边它虽然被开发了，是一个正在建的一个公园，但是也是监控是还没有就是上线的。就是如果你从小区的外围，就是西边和北边来追的话，你是根本就是没有监控可追的。被盗房屋位于整个小区的最北端，紧邻小区北墙。小区外部不但没有监控设备，并且周边道路错综复杂。你必须得把追监控范围扩得更广一点，然后再找一些可疑的人，至少要扩大到附近的马路上，然后你才能看到就是有一些比较有价值的一些线索。然而，案发地点特殊的地理位置给专案组的排查带来极大的难度。侦查员不断将排查范围扩大，试图从中心现场周边找到窃贼的蛛丝马迹。主要是北边往西，再往北或者往东3条路，这至少得有20-30个吧，至少有。我们首先就找一些你大白天的啊，或者傍晚的时候啊，或者晚上的时候啊，你戴个口罩啊，或者你晚上你还把帽子戴着了，根本就没有太阳的时候，你还把帽子戴着。但就在侦查员紧锣密鼓进行调查时，时间来到了3月14日，也就是之前让警方大举出动的那个晚上。里面有人吗？开个门。哎，让我当时就很奇怪，我讲不可能还同一家人吧？我想是不是搞错了？是不是或者说她这个丈夫知道他这个老婆不知道啊，重复报警啊？晚上我们就去了，然后从我们一进屋一看，然后这个情况就比较严重了。哦，窗子有的是吧？他是通过这个破窗进入的，然后他这个从外面进，然后我们后来过以后又紧接着就在外面啊，然后我们就是对外围这个现场又进一步勘查的时候，就发现这个外围啊，他是从那个顺着那个水管道往上爬的。警方随即对小区的监控再次进行调取，一个熟悉的身影出现在监控画面内。通过看监控，那天也是7点钟左右，还是一个黑影从后面那个围墙翻进来。当时我就想到，跟之前肯定是同一个人，因为他的那个身形、那个装饰还是一样，戴着帽子，戴个口罩。通过老办法，从院墙翻进，从院墙翻出，包括他进来和出去的路线都是一样的。而此次现场与上次有所不同的是，窃贼并未对房屋内任何部位进行翻动，只有卧室壁橱内的保险柜被搬出，翻倒在客厅的地面上。一名窃贼2次盗窃，并且侵入的是同一家，其猖狂程度让警方无比愤怒。他肯定有针对性的，他就针对这个保险柜来的。第一次是爬窗了，第二次胆大妄为，竟然把窗户砸了之后再进去，手段越来越恶劣，而且把门反锁了。报警人回去的时候，他还在里面。这种广德刑侦就是在侵财这一块，还是威名赫赫的，都不敢来我们广德投。知道我们广德公安狠，好多他们出去了之后听，就是传嘛，讲不要去广德。现在这个事情，这两天已经打了我们广德公安的脸了。